不行，你这么大声打呼噜，我怎么睡？小霞，你干什么？谁叫你打呼噜那么大声，叫都叫不醒。行吧，那我去客厅沙发上睡。等一下，又怎么啦？我饿了，去搞点东西给我吃。那饭桌上不是还有个泡面吗？你自己拿去泡着吃嘛，我好困呐。泡面这种垃圾食品吃多了对身体不好，你去搞点虾来呗，我想吃虾锅粥了。要是还有点螃蟹就更好。姑奶奶，你就这么会吃？那你也不看看现在几点了？我上哪给你抓虾和螃蟹哦？那你说我备孕要多吃点有营养的东西，现在又不给我做，你不给我做我也不给你吃。哎，行，哎，服了你了，这么靠气。这还差不多。玩会游戏先。小夏，怎么啦？来，你帮我看一下，这还没到月底呢，怎么又欠费了？我这流量一个月也有235G，不可能这么快就用完了吧？你这哪有这么多啊？明明只有20G，要是我没早点提醒你，你都不知道花多少冤枉钱了。服了，这也太坑了！想整张好用点的大流量卡都这么难，那现在得上哪办卡才靠谱？你看这种我用了很久的大流量卡吧，每月只要19，就有整整160G 高速流量，不限流不限速，每天刷视频、打游戏、看直播，到月底都还能剩个几十 G，折算下来1G 才2毛钱，便宜又耐用，而且现在还有首月免月租，相当于让你白白试用1个月。你觉得合适的话就快速左下角吧，反正领卡不花钱，用的不喜欢的随时注销，整一张专门用来上网的也很香呀。不错，刚好把我现在这张破卡给换了。小夏，你先去床上躺着呗，我很快就回来的。好。差点被他牵了。不要跑了！哎，这么大条黑鱼都让他跑。这不小李吗？大半夜在这干嘛？哦哦哦哦哦！你哭什么呢？哦啊！哎呀，这样都吓不到你！就你小子还想吓我？我可是走进科学的10年老粉。你怎么大半夜不睡觉跑出来？我刚放完甜水，你在这抓什么？抓点虾和螃蟹回去煮粥。小霞饿了，是炒着要吃。你这也太宠她了吧？这都还没怀孕呢，要是她怀孕了，她要月亮，你是不是给她摘下来啊？切，爱一个人想宠她，这跟怀孕不怀孕有什么关系？等你遇到对的人，你也会这样的。别，我还是喜欢一个人想睡就睡，不用大半夜起来搞夜宵。先走了。那你就活该单身了。看看虾笼有没有？哇！好像不是很多哎。够一餐就好。回家。怎么还没回来？小夏，你怎么起来煮粥了？宵夜又不是你一个人吃的，我肯定要帮忙一起做啊！怎么样，抓到虾没有？肯定有啊，不只有虾，还有螃蟹。你问这个就是在怀疑我的专业性。
加点盐，再加点葱花就可以出锅了。小心烫！哇，新鲜的虾煮出来的粥就是鲜甜。关于吃的这一块，你最专业的。小李，你会不会觉得我很麻烦呀？老是大半夜让你做你不想做的事。不会啊，对你好，那本来就是我想做的事，又怎么会嫌麻烦呢？真的吗？你想啊，一个成年人，他连他爸妈的话都不听，却对你言听计从，你觉得他是害怕你呢，还是说在乎你呢？那肯定是在乎啊，我会好好珍惜你这份在乎的。知道就好，要理解我。比如啊，以后半夜饿了，自己去泡泡面吃。才夸你两句就飘了。